我妈住院的时候，我就操心照顾。照顾的话是我还要上班，她正好她在家里边呢。我说是要不这样，偶尔的话是你帮我换一下呗。然后呢？然后那说是，我不去。最后没办法了，我就把我妹妹叫来了。我妹妹叫来以后，最后是我三舅，我小舅嘛，也知道这件事情了。你的家人会怎么看他这些做法？我的家人呢，肯定看他这做法就不对啊。他们婆媳关系一直不和。他妈妈生病了，我在家，当时没有啥症状，他妈妈就叫我们邻居给他妹妹打电话，说他生病了。他妹妹给他打完电话后，他就特别生气、愤怒的，叫他妈去走看病去。对你生气了。对我生气了，我还就赶着说，我说你妈生病我不知道，她没有啥症状我不知道。这次我在家里，你妈给我不说，她给我说我就待着，不给我说，这是对我人格的侮辱，把我不当人，我就生气，我就不伺候她。我既然把我不当人，我付出就没有必要了。你是因为这个原因？对。他说是我给他脸色。我也没给他脸色，你既然我要求你去，你不去，我就想其他办法呗。你并不怪他。我也没怪他，我就把我妹妹叫来了，他也去了几次，是一直他们进病房，那说是就是有时候送个东西上。你妈妈为什么没跟他直接跟他说？这就是他们两个产生了，我跟你说婆媳关系不好，产生了矛盾以后，我妈那个人脾气也古倔一点，就跟他们说。对他在这个期间的做法。你妈妈是怎么想的？我妈没吭声。家人会怎么看他？那就说是老人的话再不对，在住院期间的话，是你一个儿子在那边说，而且还要上班。也就是从这个事情，家人对他其实就已经很有意见了，是吧？对。当家人都对他有看法的时候，你有替他解释一下为什么他会这么做吗？解释了。你的解释起到作用了吗？大家理解他吗？起到作用没起到作用，这个的话那也没说啥，但是我反正解释了，你认为你尽力了？哎，对，我是肯定是在医院里面我也说过这个事情。有委屈，有愤怒都能理解，可能在他看来啊，尤其是在家人看来，在老人已经生病的这个当下，这些委屈也好，愤怒也好。好像都应该往后退一下，咱们做到咱们该做的，而当时你没有，为什么？因为不光是这一次，多少年来他妈就是甩脸子给啥的，他都和他妈一起的，他一直以大家庭为中心，我们小家他在放在后面。冰冻三尺非一日之寒，石女士说，矛盾由来已久，在石先生的大家庭里，他一直以来就感觉自己是一个外人。这次赌气离婚，只不过是他对这个大家庭发出的最后的怒吼。因为很多年来，他委曲求全、小心翼翼，而很多心酸的过往一直都埋藏在他的心里。如果说舅舅的那条微信只是一个导火索，那么过去他在这个大家庭中遭遇的委屈，才是石女士真正的心结。今天，她需要看到石先生一个明确的态度上的转变。欢迎收看江西卫视金牌调解，我们节目继续。他看不上我，他们家里人从来没看上过我。别认识他根源在这儿。对，他既打了我三次，第一次打他弟弟打我是因为飞我的家以后，家里的锅碗瓢盆啊，家里没有嘛，飞完，我就用了，他弟弟不让用，就为这的打我。第二次还是为用家里的东西打我，第三次就是为这个偷我苹果被我打到，当时他也在，他就拉他弟弟去了，结果他弟弟就跟他就打起来了，最后我们导致的我们弟啥都没有，他爸说不让我们管了，我们就被赶出来了。也不是这样，他说的有这方面那个啥，但是我大概给你说一下呗。当时的话是，就说是他说是第一次用东西和我弟弟吵架，有这回事。吵架能理解，打这个。第一次是吵架，打。怎么打的？你说。他就拿拳头打的我。第一次是吵架。第二次好像也是吵了几句。还是打架。吵了几句，骂了几句。反正两次。第三次是打了，打了的话就是他说我和我弟弟也打起来了。弟弟跟你们发生冲突，你爸爸是干什么？当时的话是他当时骂的话也。女人嘛，骂的话也难听点，好像是也惹怒了我爸。
作为他我兄弟的话，当时不让他用家里边的这些东西的话，也就不合适。哎，我感觉也不合适。地的这一块呢？我当时就找我四叔去了。我四叔呢说是，算了呗，你爸要你就先给他呗，完了后咱们再说这个事情。你现在和你爸吵架的话，这也不合适。我回来跟他说了，说了最后就给了。他的态度你感受到的是什么样子？太懦弱，再有啥偏向他大家庭。我也感觉到我也没偏向谁。我为了的话是因为家里边嘛，他就是吵也不合适，老是吵架。你为了和谐？我为了和谐的，为了他们说不吵的话我们就搬出去。我说搬出去的话我总和你不吵架了。你有觉得委屈吗？委屈肯定委屈啊。那你能理解他心里可能是有更大的委屈吗？一个家里边的话不可能不产生矛盾，就看产生的矛盾是怎么回事呢。这么多年就是他妈妈生病啥，包括那年是都病危下病危通知书了，他爸和他弟弟来也人掏了1000元，当时在那个医院省人民医院1000时间都要花1000多呢、他们也人掏了，我说咱们家有没费，这是大家的妈，大家应该活起来掏，他就一个人全掏全揽。他给他妈经常给钱啥我也不知道，他给他家里的钱给他妈的钱从来没给我商量过。我不知道，我给他反抗过他不管。他为了照顾他的家人可以什么都不跟你商量？对，你像有些事情的话跟他商量，商量了几次的话是那不答应，不同意啊，不同意的话是。所以后来的话是我就不商量了。不商量了。他的工资呀啥的他妈知道我都不知道。他给他家里花的钱起码你的账啥我要知道，就给你家里人花我要起码我有知情权，但是我都不知道，我一直堵着这个钱。对。